邓亚萍强行营业真的太好笑了。邓亚萍做植入的时候真是一个无情的念稿机器啊。您的世界冠军牌念稿机正在营业中，弹幕里纷纷调侃，真是毫无提词器痕迹呀。吕梁山脉的野生中华普婆的这种沙棘呀，我知道啊，沙棘果的这种成熟度和甜度其实特别难掌握，没错，特别我们这款饮品口感呢是酸甜有特色。这样可爱的邓亚萍谁不喜欢呢？